而这个世代基建推出时呢，其实引起了相当的讨论度，特别是面积过于放大的双顺型水箱护罩，以及全新的分离式头灯设计，更是许多人的讨论重点。而这样崭新的设计呢，不仅带来更高的辨识性，让你一眼就能看出机械的差异，一眼就能看出机械的霸气。而这次全新 i7 N 70 X Drive 更是集结了 Bintel i 的精华以及 Bintel m 的精华所打造而成的纯电性能旗舰。首先，我们在官网上可以看到，全新的 i7 N 70 X Drive 直接配备了 N Sport 进阶套件，在外观上采用了全车 N Sport 工艺套件，带来更为立体也更有运动感的线条。而抢眼的视光水箱护罩更采用了黑色的元素点缀，而上方的 M 字样示威更是直接展现了原厂 M 的震慑。至于车侧的 M 双料后视镜以及前叶子板专属的 M 示威呢，更是让人一眼就能辨识出原厂 M 的家族风格。接着，专属的21寸 M 轮圈以及黑色烤漆的 M 刹车套件，更是让全新 i7 M70 展现了十足的杀气。接着我们看到车尾的部分，最抢眼的当然就是这个造型有点细长且带有一点熏黑感受的 LED 尾灯组，而上方的 M70 自样名牌呢，更是让你一眼就能辨识它的身份，绝对不容错认。而下方的专属后下扰流设计呢，也让 i7 M70 X Drive 即便在没有了排气管的设计，却依然能保有 BMW M 家族一贯的热血性能氛围。接着我们看到全新世代机械的座舱，映入眼帘的当然就是大家所熟悉的全幅式曲面屏幕，由左侧的12.3寸虚拟数位仪表搭配右侧的12.9寸中控触控屏幕所构成，结合了大家所熟悉的 BMW Operating System 8.5 的界面。而在下方呢，则是采用了水晶切削设计的 BMW 环绕光幕，结合了座舱照明以及车内的操控界面，让整体的视觉感受看起来更为简洁利落，更有科技气息。当然，边路豪华并不仅止于前座，我们更在后座打造了宛如陆上头等舱的概念。为后座的头等买家，我们准备了31.3寸的悬浮式巨面屏幕，结合5.5寸后座专属触控屏幕以及后座豪华总裁座椅。而这个拥有高达 8K 画质的BMW 悬浮式剧院荧幕呢，它可以通过线上串流影音的方式观赏 YouTube、Netflix、Disney Plus 等等。而后座两侧的5.5寸专属触控荧幕呢，不仅可以用来操作悬浮式剧院荧幕，还可以控制车内的灯光、氛围、气温、座椅调整、按摩等等功能。当然，源自于 M 家族的 i7 M70 X Drive 更增添了许多画龙点睛般的性能细节点缀。像是全新的 M Napa 真皮面底方向盘，搭配专属车头线 ，M 碳纤维饰板，以及 BMW Individual 麂皮黑色车内底板。此外，最特别的就是更标配的 BMW Individual Merino 全真皮内装，以及拥有全车35G 扬声器的 BMW 沉浸式4D 点击音响系统。通过这样的方式，来让 i7 M70 X Drive 的座舱更显极致奢华。此外，这次更全新配备了 BMW Individual 特殊车漆，提供将近100种的特殊车漆，让车主可以自己做选择，打造出专属于个人魅力的极致系统座驾。身为七系列车系之中性能最强的车型，自然不会愧对于 BMW M 家族的系统，搭载全新第5代E-Drive动力科技，前轴采用一具3项电动马达，可输出258匹最大马力。而后轴则是采用一具拥有6组力磁线圈所构成的6项电动马达，最高可输出489匹最大马力。而这也让 i7 M70 X Drive 拥有最多659匹最大马力的纵向马力输出，成为 BMW 电动车系之中性能最强的车款。至于在峰值扭力部分，则是达到惊人的1100牛顿米，相较于过去的动力密度提升了25%，达到每公斤可以输出2.41千瓦的惊人表现。通过 M Launch Control 弹射起步功能，0到100加速只要3.7秒就能完成。此外 ，i7 M70 X Drive 配备了一具105.7千瓦的锂电池，最高续航里程可达559公里。而通过195千瓦最高的快充速度，只需要6分钟就能补充100公里的续航里程。
同时它也配置了能够侦测前方路况进行动能回收的主动式动能回收系统，以及全新的 Max Range 最大续航里程模式，最高可以提升 25% 的续航里程表现，让驾驶能够在享受 i7M 系列一串畅快的性能驾驭同时，却也无需担忧续航里程表现，完美展现了性能与节能兼具的演出。此外，七系列下来拥有优异的驾驶乐趣，而 i7M 系列 X-Drive 更是展现了专属 M 的特色，配备了 X-Drive 可智慧可变四个驱动系统，前后轴自动水平气压悬吊系统 ，Executive Pro 主动式调节悬吊，以及前后轴电子防倾杆。水平气压悬吊系统能够让车辆在行驶过坑洞或不平整路面时，能依然维持舒适及优异的稳定性。而前后轴电子防倾杆更能大幅降低车辆侧倾的幅度。而整合式的后轴转向呢，则是能够在低速时提升灵活性，高速时强化稳定性，大幅提升 i7M 系列 X-Drive 在弯道时的操控表现。全新世代七系列全数配备 BMW Personal Co-Pilot 智慧驾驶辅助科技，同时也具备了品牌最新世代最高距离延伸至200公尺的自动倒车辅助功能，以及记录性停车辅助。自动倒车辅助功能能够让 i7 在面对转向进出时更显便利，而记录性停车辅助呢，则是能够记忆车辆曾经停放过的车位及路径。当车辆需要再次停放于同一个车位时呢，只要执行先前曾记忆过的路径，就能按照先前的方式来进行执行，同时也还能恢复闪避障碍物。当然，车主也可以下车，透过智能手机的 MyBMW App 来进行操作。对于人车拥挤的都会区来说，可以说是相当的便利。最后，我们来公布全新 BMW i7 M 系列 X-Drive 的正式售价，为新台币888万元。全新的 i7M 系列呢，不只展现了超越世代的科技智慧结晶以及使用界面，更结合了 BMW M 的性能热情及 BMW i 的智慧电能科技，展现了超越对手的王者旗舰座驾。接着就让我们大家一起来近距离欣赏全新 BMW i7M 系列王者发起魅力。接下来时间开放给各位媒体朋友进行自由赏车，祝您有个美好的赏车时光，谢谢。